饭的部分，基本上我想是在握寿司里面是比较重要的。基本上它的煮法跟你今天带给我们的调味是怎么调法？欢迎点好。各位老师你们好，因为我很少在中场合之下几次这种东西，所以可能比较紧张一点。不用紧张。像我们在挑选一开始在挑选寿司饭的时候啊，一定会选择它米心略为椭圆形的，然后里面尽量是透明的，尽量不要有白色点点在里面。这种米饭的话，它会是比较好一点的。那像我们台湾普遍来讲的话，台根9号可能是现在市面上能够买得到是最好的。可是呢，台根9号还不能够满足于我们店里现在用的，所以我们是选用日本新泻的一种米的那边的月光米，我们是请厂商特地再帮我们另外进口到台湾来。那这是考量到我们店里的成本稍微比较高一点，所以我们选用比较好一点的。那基本上如果在台湾，你去市场或者是到卖场去买的话，你们去买台湾产的月光米，它是跟日本技术合作，用日本的米心在台湾种。那个的话，大致上就是我们台北的日本料理店大部分都是选用那一种的。那一开始的话呢，我们会先把米清洗3遍，3次只是把它握在手心上面，来回的搓揉，轻轻的搓揉，这样来回3遍过水之后，我们会泡在水里，大概泡15到20分钟之后才滤干。而且你在讲，你说生米先在。生米我们在洗的过程，我们洗3遍，把它从盆子里面捞起来，在手中空心的手中先去搓洗，再去搓洗3遍。如果太大力，你如果洗1遍之后，先看一下，如果你有碎掉的，你就是表示你可能太大力，你就要再轻一点，就是变成空心这样子，稍微去搓，这样子之后。把水放掉，再放新的水下去，这样来回3遍，然后把它滤干。滤干就把它泡在水里，大概15到20分钟之后起来，然后就让它静置20分钟。但是看夏天、冬天的时间不一样啦。对，我们也会看生米跟熟米，因为通常冬天会比较干燥，你水可能要多放一点点。可是我们也会看1年台湾的米，有些是1收，有些是2收。那米商把米收进来之后呢，他出给你的那叫新米，其他的米它会放在冷藏库里面，慢慢出慢慢出，因为冷藏库的那个设备的关系，会把米的水分抽走，所以后面出的仓库里面的嘞，我们叫做旧米，那个水分也要再多抓一点点。所以新米的水要少，差不多我们再抓大概少30到50 CC， 同样的比例啦。那如果是旧米的话，就反而要多30到50 CC 下去煮。那大致上大概就是我们汤匙这样子，大概是半瓢匙1瓢的那个量。那洗起来之后，我们泡在水里静置它20分钟的原因是让它米可以完全吸收到水分。之后，我们把它20分钟之后把它滤干，滤干也差不多大约是20分钟左右。滤干之后，这就是完成第1道的手续，然后就放在电锅里面。有的店家会，有的师傅会加沙拉油增加它的亮度啦。可是因为我们是比较没有在用这些步骤，所以我们就没有去加沙拉油，其他东西加，有的会加木炭啊，加东加西，我们是都没有加。米其实选好一点，其实你不用去加太多东西，然后水下去之后就可以开始煮了。通常这个里面最重要的步骤就在于洗米，洗那3趟的那个步骤。如好的米是经得起下去洗的，那通常那是要用日本的米来讲，可能比较经得起洗，因为日本的米它米饭比较大颗，比较坚固一点，所以大力一点的话呢。才不会让它有破损的或裂开来的问题。那台湾的米就是稍微没有那么好，所以你在洗的时候要非常非常的轻。在捏寿司之前呢，我们先沾一些水。为什么会有师傅去打，会去拍这个声音出来？是让它水在我们手掌上还可以平均，不会说有地方有水，有地方没水。那当然还有一些是视觉上的效果啦，好恐啊！哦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捏。那基本上我们会先把饭捏成一个大致上是我们要的大小，
然后让它变成椭圆形的，然后现在再点上适当的 wasabi， 就是山葵，然后用大拇指跟中指把饭放在上面。这个时候的鱼肉的位置要放在我们手指头的指腹这边，最靠近手掌指腹这里，放上去就好了，大概是这个位置。那我们会先把饭推松，然后如果比如说感觉它比较多的话，我们可能会拿掉一些。然后到这个时候嘞，其实饭它也是已经是松的，因为我们把它推松，它就不会是紧的，就是松松的。我们只需要把它捏成形状就好了。这样用食指跟中指放在饭上面之后，翻转过来，然后用大拇指跟食指去修饰它的形状而已，然后这个时候再转一次，因为我们的寿司一定是一边长一边短，一定有个头跟一个尾巴。那修到尾巴这里的时候，一定要记住一件事情，大拇指要收回来放在，要修这个角度的形状，让它才会有一个像船形的那个样子，然后这样就大致上就完成了。有看清楚吗？再一遍。现在每个老师都跟他挖混，然后打。先放上 wasabi， 把饭捏成椭圆形的饭放在上面，之后稍微把它推松，然后再把它稍微，因为推松之后它往前后跑，我们再把饭拉回来一点点，然后食指跟中指放上去之后，其实转过来这里可能最多大家最多可能是这边不懂，其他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我再做一遍，我们往外做，它是这里跑过去的，有很多厨师就在这地方学不会。放上去触饭之后呢，其实我们是把中指跟食指压着，靠着往右转的速度，我们左手只是放松，右手就自己带过来，这样就过来了。然后再把它拉回来，一样放在指腹这里，然后再去修一下它左右的形状跟前后。这个大拇指在顶这个旁边，这边。大拇指在顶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倒过来，这是要修这里跟这里的形状而已，才会有像一个船的边边的地方。这个比较捏比较久，这个比较直。丢到酱油里面去之后，好，我再丢酱油里面去之后，如果用筷子轻轻搅拌，它就会散开来的，那个就是新鲜的。那如果要花一些力气才能够使散掉的话，那个就是用换那个粉做的啦，粉去调和的。那我们汤上有些可能会是稍微咸一点，他们就可以再选择另外再酌量再去。